的一声，电光石火，雷电交加，中彰投一夜暴雨，南投出现雷击灾情。一道落雷打下，疑似因此导致民众住家冷气机受抖故障，一闪一闪亮的灯却无法正常启动。民众一家人睡觉没冷气吹，大叹实在太悲情。昨天晚上突然听到很大一声雷击，超恐怖的，整个从床上跳起来。睡觉的时候发现说，冷气竟然坏了，超惨的。没有想到说，我突然也变成受灾户。而暴雨也导致淹水。哎呦，怎么不会被冲走啊？太夸张了吧！哎呀，进来，大家冲呀！彰化田中山脚路，马路变成河道，滚滚泥流害得骑士卡在路中，要稳住还要持续前进，实在有困难。一旁货车也同样在摇滚区，民众说就连坐在车内都感觉像在搭船。彰化大村也是淹成一片，大车小车开过，溅起滔滔浪花，马路低洼处车轮更是直接淹没。一个星期前台风才刚肆虐，淹了又淹，民众出门路上行舟实在无奈。记者曾伟翔、陈胜伟、卢俊杰、王世涵，彰化南投采访报道。